各位乡亲好，欢迎回到兰诺的 YouTube 频道。今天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怎么设计音效的。在看影片的时候，我们常常会需要有音效来，就是让整个观看体验更有代入感。那这个时候呢，除了找到就是适合的背景音乐之外呢，我们要看一下说我们的音效设计是不是有到位。那我们先来认识一下不同种的音效好了。那这样子我们在选择的时候呢，会比较快，然后呢也可以做比较好的音效搭配。那我们讲第一个就是最常使用的就是 whoosh。那 whoosh 它就是有点叫做咻咻咻的声音，所以它听起来呢会像是这个样子。那 whoosh 呢又分成是两大类，一个是分别是riser， 那 riser 是升起的意思，所以通常会用在是一件事情即将要发生的时候。然后我们最常听到是在像是动作片啊跟悬疑片的开头要介绍人物或者是谜团的时候。然后呢，再来是downer， 那 downer 就是相反，它是下降的感觉。我们可以明显听到就是整个音频是往下掉。那它可以用在是像是转折故事的地方。那如果要给 downer 一个形容词的话呢，可以把它解释为像是但是、不过，然后，这个就很适合用在 downer 的时候。whoosh 的这个咻咻咻结束之后呢，最常用到的是 impacts， 也就是撞击声。那其实撞击声它不一定是要用在真的有撞击的时候，像是可能我们常听到的打球啊，或者是关门等等，我们可以用在比较有创意的方式来呈现撞击，像是抬头，或者是回头，一个眼神，或者是脚步，甚至是像是海浪拍打海面的场景，这些都可以使用撞击声。那撞击声它是最能够感受到音效设计的元素之一，所以呢，我们在收集撞击声的时候呢，可以多找一些来当做备用。最后一个最常见的呢，就是 Foley， 也就是拟音或者是环境音的制造。那通常这种声音它不会太抢戏，它比较像是我们去增加影片立体感的时候的音效。好，那我们就先以这段就是 FPV 拍摩托车的画面来当做示范，我们来听听呢，就是只有背景音乐的样子。好，这样子听起来还不错，但是呢，我们再来听看加上音效之后是长什么样子。好，首先我们先来剖析一下，就是这段影片它的特色在哪里。好，第一个就是它是用 FPV 拍摄，就是很有张力。所以呢，我想象可以加入一些像是直升机的音效。
那尽管 FPV 跟直升机差得很远，但是我觉得加上去不违和，所以呢我们可以试试看。那再来呢，我们就是看到我们的主角是摩托车嘛，所以一定要找一些摩托车的音效。比较细节一点的地方啊，像是摩托车把沙石喷起来的那种声音，我们可以选择性加入一些可能像是小石头滚动的音效。最后呢，我们来到 Whoosh 的地方，那这边呢就是可以跟 FPV 在旋转的时候呢把它搭配在一起，那这就是一个想象型的音效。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到 Artlist 来选择我们的音效库。我们先打 Helicopter， 然后选择这个 Robinson R44 的音效。接下来呢，我们来找摩托车的音效。那因为呢，这个是越野摩托车，所以在找音效的时候，我会特别注意一下，它不是一般重机或者是小绵羊的声音。所以呢，我们就打 Dirt Bike。然后呢，我们找到这个雅马哈的24的 MX Dirt Bike。那这个系列其实有蛮多不同声音的，所以我们可以依照就是你喜欢的，然后来试试看。接下来呢，我们来找 Whoosh 的声音。那 Whoosh 的声音非常非常多款，所以呢，我就直接在这边把这部影片里面的用到的 Whoosh 的名字打出来，让大家去找。那这边要稍微注意一下，就是 Whoosh 因为使用频率很高，然后 Artlist 跟 Motion Array 上面有很多，但是最重要的就是要找到它的长度是跟你要的那个动作是一样长的 Whoosh。像在这边呢，我们就找了3个不同长度的音效，然后搭配 FPV 不同的运镜。那另外一个 Whoosh 很好玩的用法就是，你可以去改变它的频率，像是可以帮它加入 High Pass 或者是 Low Pass， 或者是单纯让它变快或者是变慢来改变它的特质。那它这样子呢，就可以让你的一个 MP3 档案变成是好几种不同的声音。然后同样的呢，就是这一部影片中，我只下载了就是一种摩托车的音效，但是我们就透过一些就是剪接软体里面的特效来改变它的音质。那这样子呢，就可以在摩托车出现不同的时间点，用同一个音档来达成不同的音效。好，那我们刚刚示范了如何在 Artlist 上面去找音效。那 Artlist 它很聪明，它就是已经依照不同的音效特质帮你已经去做好分类，像是 Impact 啊，或者是我们刚刚讲到的 Whoosh 等等。但是如果今天我们想要像是在比较 chill 一点的旅游影片里面加入像是一些车水马龙的环境音啊，或者是甚至像是搞笑的综艺音效，其实在 Artlist 的音效库里面都有。那当然你也可以使用就是 Motion Array 里面的 Audio， 然后呢到 Sound Effects 去找类似的音效。那如果你是想找这种咻咻咻的音效啊，你可以在左边的 Movement and Transitions 来过滤。那建议在搜寻栏先打上像是 Short Whooshes 或者是 Long Whooshes。像我觉得这种就是单一档案里面有很多种不同的咻咻，那我就觉得就还蛮好用的。那直升机的音效呢，我们就建议直接打跟 Artlist 一样，就是打 Helicopter。那我觉得Helicopter Passing By 就很适合。那如果像我们刚刚想要选择性的去增加像这些小碎石子的声音，我反而会选择 Avalanche。那 Avalanche 就是雪崩或者是山崩的音效，那这样子可以让就是音效本身再更戏剧化一点。好，那以上就是基本的音效设计。我们除了认识不同类型的音效要怎么使用之外呢，我们也学会怎么就是好好利用剪接软体里面内建的工具，让声音就是做出更多不同的变化。其实一开始我在学习音效设计的时候，一直觉得就是好的音效很难找，而且我习惯就是一次下载就是好几十个不同的音效，然后等我们要开始剪接的时候呢，我再一个一个去慢慢听，看哪个比较适合。那这个时候呢，就很适合使用 Artlist 跟 Motion Array 的音效库，因为你只要一个账号，你就可以让你无限下载就是各式各样的音乐跟音效，那也可以下载到你满意为止，找到你满意为止。那就算你停止订阅之后呢，你还是可以继续使用就是你过去下载的所有素材。所以我觉得他们是市面上最了解创作者，而且是最容易使用的特效平台。那如果使用我们的连结订阅呢，还有再就是多送你2个月。那我们也很期待看到你的音效设计作品。我们这一集就到这边结束，我们下一集见 ，Cheers。